好哟，最直落喎。在哪呀？都叫我们呀。哎，我家门里头等于多面是干路人哦。嗯。现场这里了，都是警察和那个救护车在这里工作。搜救工作正在进行正在全力进行。这个这里是一个三面环山的那个山坳那个现场没有通电，照明情况非常的差。目前我们消防救援队伍已经到达现场的话，有120车，622人但是目前的话，因为